死熊旗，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把口袋里的纸巾掏出来再扔洗衣机，现在里面全是纸。知道了。你好好看看，多恶心！我忙着呢，等我洗完再说。你再敢把你的衣服和我扔在一起洗，你就死定了。打开吗？哎，最后我的主人公是跳还是不跳呢？我靠！熊奇，火警这么响，你怎么还在写？那就让他响呗。你还不准备下楼？为什么下楼？万一着火了呢？哎呀，没事的，这火警响了多少次，没有一次是真的。那也得下楼啊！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一点安全意识都没有。不会有事的，没看到我在忙吗？今天不交稿，制作人把我换了怎么办？刚刚突然有个灵感来了，居然莫名其妙来了个火警，什么灵感都没了，气死我了！要不是你死了，爸妈会伤心，我才懒得管你呢。消防车又来了，不知道能不能来得及疏散。上次我一看那电闸老得跟什么似的。哎，你还不准备下楼？哎呦，我的小公举哎，你真是操碎心了，我才不定正好今天失火呢。万一今天就失火了呢？然后你就正好没赶下去。那我都要看看是不是真的有火。这个月搞了几次了，也不让别人消防员叔叔歇一歇，谁这么缺德？不是哪个傻子做饭油烟大了，就是什么甲烷伪劣、电器短路了，每次检查就搞好几个小时。我只想写个剧本而已，怎么这么难？那你自生自灭去吧。哎呦我的妈呀，吓死我了！你干嘛呢？少废话，楼道里都是烟，赶快给我下去。烟？什么烟？我怎么没有闻到？外面世界末日了，你都不会知道的。不信你自己看。真的？哇，真的好多消防车呀！哎呀，你怎么还不走啊？你还在找什么啊？哎，我得找 USB 把我的文档保存起来啊，在哪呢？你要找的是这个吧？哦，对，就这个。哎呀，怎么办？停电了！哎呀，完了，我没有保存。完了什么完了？把电脑拿走不就得了？哦，对，还是我妹聪明，不愧是我的妹妹。那我们走吧。迟早被你这个猪头坑死。早知道应该自己下去。请问楼下怎么了？回到家等他们灭完火再下去吧。我没有常识啊！难道强健成烟熏熊肉吗？但是往楼下走比较危险吗？都怪你，让你早点下来的。先往下走试试看吧，不然在21楼云梯怎么都上不来。你快点啊！哎，我这不是不方便吗？那你扔了。那可不行。
那个要不咱们还是那个待在这儿20楼等一下吧。你是不是男人啊？不过，先看看情况吧。